看我们吃的，1400了。下次不让我进来了吧？但是还确实你刚刚上线，因为茶点会偏比较油腻一点，很多人就是吃几刀他就腻了，腻了就吃不下去了。狗是茶点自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评的车评人，挑战全国自助100家接地气。咱们今天来吃这个港式茶点，来看这满满一桌子。环境还不错，人还挺多的。这家的话，正常是118块钱一位，然后周末的话是138块钱一位。我们第一轮点的菜还没有上齐，但是我觉得前面这一桌应该已经回本了。他们家是这个手机点餐的，然后现在这个是我们点的第一轮的东西。第一波点了718块钱，这不第一波就回本了吗？都摆不下了，我们先开吃吧，把桌子上的先解决一部分。茶点必吃的这个虾饺，这是我这边一个排骨。这个是不是也是吃茶点必点的？我讨厌那个鸡爪做的好不好，就看能不能1秒钟过去。我的菜已经把我盖住了，我的头就没了。它的鸡爪真的是煮的特别烂，瞬间脱骨。花生炖这个猪尾，来个生煎包。这个皮真的超级软糯，然后里边的馅儿是甜甜的，感觉是叉烧包。谁喜欢的那种大肠，看着就很香。这大肠是很浓的那个胡椒味的，然后它炖的这个我感觉炖的火候特别合适，特别有嚼劲，炖的没有那么烂。铁板鱿鱼，这里这么多你吃得完吗？开个胃差不多。这是一个那个自宫饺。酱一下它这个酱料是吧？感觉现在加点油精，味道应该很不错。炖的很软，看这个还行。好浓的这个咖喱味。其实他们家这个火候掌握的都好好，就是都已经炖熟了，但是又没有那么烂，就嚼的特别有嚼劲。加是鱼蛋。牛仔骨。它这边食材还是可以的哦，虽然才100多块钱一个人，但是它不会全都是那种不值钱的食材，牛仔骨啊、猪尾巴什么的都还蛮不错的。
都已经是我吃的第3份这个合作排骨了。几千多。吃这个就跟吃牛排一样，不过它吃的比较小。这个也是超级有嚼感。这是炸鲜奶。放出泥了，满满的这个牛奶的味道。一只炸虾球，里面满满的那个虾肉。糯米鸡，我之前分不清楚糯米鸡和粽子到底有什么区别。你们老说我只吃肉不吃素呢，咱们来吃个素的。就吃了1根菜，嘚瑟啥呀？好可爱，大家兔年行大运。这一桌的菜全部都清空了，我再继续点。你不会下次不让我进来了吧？当然都可以，做一个问卷调查一样。但是好快就上来。我感觉我暴露了。我还点呢。谢谢还确实你正当中正正，因为茶年会偏比较油腻一点，很多人就是吃几刀它就腻了，这个就吃不下去了。是，确实您能吃这么多也是可以。烤这个虾饺，都不知道吃了几笼那个虾饺。我那么久，就你有开始，我是差不多了。这2天在集美的万达椒华酒店，周末是138一位，我觉得是蛮值的，菜还不错，蛮好吃的。那我们今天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见。虾仁真的超大块。感受一下，超大颗的这个虾仁，这口水鸡有点袖珍呀。点了2碗这个主食，这个是那个面线糊，好像是厦门这边的特色吧，也是。对。感觉应该挺正宗的，可能是像怎么回事儿？估计你们吃自助餐应该不会来一碗这个粥吧？感觉吃不太饱这个茶点，所以来了一碗这个粥，还挺大一份的。我觉得这个自助餐就是3股力量之间的拉扯，一个是他们上菜的速度，然后一个是我吃的速度，还有就是他们撤盘的速度，看谁赶得上谁。那你应该是第1名。他们一边上我一边吃，然后还一边这个皮蛋瘦肉不简单，它这个肉老大一块了，而且不止一块，满满的这个肉。
关盘了，看我们吃的，1400了。我们总共点了3轮，这个718、441，还有一个243。真的吃的太多了。那这顿饭的话是花了138块钱一位，然后我们总共吃了48道菜，按照单点的价格的话，总共是1400多块钱。今天这顿饭的话，无论如何肯定都是吃回本了，而且是远远吃回本了。我都给人家服务员吃过来了。他们家的话，这个上菜的速度特别快，然后菜品的味道各方面的话都是蛮不错的，所以喜欢吃这个茶点的话，可以来打一下卡，可以来尝试一下。那咱们今天这个视频的话到这就结束啦。咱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 Nice.